Hello，各位好，我是 Review 线 Lab 修正所的阿修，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们影片，记得先点击下方订阅按钮，再打开旁边小铃铛，这样每次有新影片你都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也帮我按个赞，让 YouTube 知道你喜欢这种类型的内容。谢谢大家，我们现在正式开始。好，今天我们要聊一个超级重要的主题 AI。我知道 AI 这个词你可能听到耳朵都快长茧了，但相信我，我们今天要谈的不是你会不会用 ChatGPT， 而是你懂不懂得用一种全新的老板思维来驾驭 AI， 真正帮你创造出100倍的价值。这支内容可能会彻底改变你对 AI， 甚至对你未来职涯的看法。OK， 我们直接切入一个核心问题，对你来说 AI 到底是什么？很多人可能会觉得 AI 嘛，不就是写报告快一点，找资料方便一点的工具，一个更聪明的 Google， 一个更厉害的 Word， 对吧？如果你也是这样想，那我必须说啊，你可能只看到了冰山的一角，而且你很可能会错过这一波 AI 浪潮真正的威力。因为啊，把 AI 只当成工具，其实是这个时代最大的陷阱。接下来的内容可能会彻底颠覆你的认知。好，这是我们今天的路线图。首先，我们会先拆解什么是 AI 工具陷阱，告诉你为什么现在大部分人的做法反而会限制自己的发展。接着，我们会进入最核心也最炸裂的概念——无代码编程，一个让你不用写一行程式码就能创造出 App 的魔法。然后，我们会教你如何建立老板心态，成为 AI 的领导者，而不只是使用者。再来，我们会给你一个非常清晰的精通4层级 roadmap， 让你清楚知道自己在哪，以及下一步该怎么走。最后，我们会总结这一切对你个人和职涯的巨大意义。好，我们继续看下去。好，我们进入第一部分 AI 工具陷阱。这其实是最多人卡关，甚至对 AI 感到失望的地方。你想想看，我们过去几十年来都习惯把软体当成工具，对吧？一个工具好用就用，不好用就丢掉。就像你用 ChatGPT 写个文案，它给你的第一版可能很普通，甚至有点蠢。这时候工具心态的人就会觉得，哎，这东西不行啦，然后就关掉视窗，回去自己苦哈哈的写。但各位，这正是问题所在。用对待榔头螺丝起子的心态去对待 AI， 你会错过它 99% 的潜力。现在这张投影片非常非常关键，它直接点出了工具心态和我们提倡的员工心态，或者说老板心态的巨大差异。你看左边的工具心态，觉得 AI 不完美就是坏了，没救了。但右边的员工心态会想，这就像一个很聪明但刚到职的新人，第一次没做好很正常，我需要指导他。你看下一个对比。工具心态是我给他一个命令，他做一件事，就像对待搜寻引擎一样，问一个答一个。但员工心态是我提供方向和背景，我会告诉他，这份报告的目标是什么，给谁看，我们希望达到什么效果。这个心态的转变是根本性的，它会让 AI 从一个限制你潜力的东西，因为你很快就放弃了，变成一个能放大你潜力的超级引擎。讲到这个观念，就不能不提一个人，陶运智 Sting。他是前赖台湾的总经理，现在是口袋证券的董事长，一个标准的企业决策者。重点是他并不是工程师背景，但就在今年初，他意识到 AI 不是另一个工具，而是一场足以跟网际网络诞生相提并论的革命。于是他一头栽进去，结果发现一个惊人的事实。他一个人竟然可以在几天甚至几个小时内做出过去需要一个庞大团队花几个月才能完成的软体，这怎么办到的？他既不会写程式，也没有组一个工程团队，他用的就是我们接下来要讲的一个即将改变所有产业的秘密武器。重点来了哦！这就带我们进入今天最炸裂的核心概念——无代码编程，或是一个更酷的名字叫做 Vibe Coding 氛围编程。这是一种全新的软体开发方式，它把创造软体的权利从过去少数懂程式码的工程师手中解放给了每一个有想法的人。你不需要写任何一行程式码，就能打造出属于自己的应用程式。这听起来是不是很科幻？所以说，什么是 Vibe Coding？ 定义其实很简单，就是你用讲人话的方式跟 AI 沟通，告诉他你想要做一个什么样的软体，有什么功能，然后 AI 就会帮你把程式码写好。它背后的原理其实就是大型语言模型 LLM 已经强大到可以理解人类的自然语言，并将其直接翻译成电脑看得懂的程式码。
这真的彻底颠覆了过去几十年来的游戏规则。过去你的想法和最终的产品之间隔着一道叫做程式码的高墙，现在 AI 把这道墙给拆了。如果你会传赖讯息跟朋友聊天，恭喜你，你现在就具备了开发软体的核心能力。我们用这张图来做个对比，你就知道这有多夸张。你看左边的旧方法，你有一个超棒的想法，接下来呢，要开无数次的会，跨部门沟通，跟 PM 对规格，等工程师排程，来来回回修改，可能几个月过去，你的热情都快被磨光了，产品还没上线。但现在看右边，用 Vibe Coding， 你有一个想法，直接打开电脑跟 AI 对话，你就是那个指导方向的专案经理 ，AI 就是你24小时待命的超级工程师，整个过程从几个月缩短到几个小时。这不是效率提升10%或20%，这是几十倍甚至几百倍的跃进。你可能觉得这太扯了，是不是在画大饼？我们直接来看 Steam 的实战案例。他做了一个小游戏，让你猜照片是 AI 画的还是真人拍的，开发时间半天。一个可以上传发票、自动辨识内容并整理成表格的工具，开发时间也是半天。最夸张的是这个，他想说 LINE 是他老本行嘛，不然来做个通讯软体好了。结果一个横跨 iOS 和 Android 两个平台的讯息 App 原型，他只花了3个小时。3个小时，我自己在业界待过，这种专案在以前没有一个几十万、上百万预算的团队，花上几个月的时间是绝对做不到的。这些案例强而有力的证明呢 ，Vibe Coding 不是遥远的未来式，而是现在进行式。OK， 既然 AI 可以成为你手下最聪明、最有效率的工程师，那问题来了，你会是一个好老板吗？你要怎么领导他？这就需要我们前面提到的老板心态。你不再是工具的使用者，你是这个 AI 团队的 CEO， 你是那个发号施令、决定方向的人。所以，老板心态到底是什么？它的核心就是你不再只是对 AI 下指令，而是去管理它。我必须要在这里破除一个迷思哦。老板心态不是要你学会更复杂的指令或 prompt 技巧，那些东西当然有用，但那还是工具思维的延伸。老板心态的核心是学会如何指派任务、设定目标和评估成果。这代表你需要培养的不再是技术能力，而是领导能力、策略能力和管理能力。那要怎么当一个好的 AI 老板呢？这里有4个非常关键的原则，我一个一个讲给你听。第一，提供明确的方向。你必须非常清楚自己最终想要的目标是什么，不能模糊地说做个 App， 而是要说做一个可以让使用者上传食谱并自动生成购物清单的 App。目标越清晰 ，AI 表现越好。第二，给予完整的背景资讯。接下来这一点超级重要，不要只说帮我写个报告，而是要告诉他为什么需要这份报告。这报告是要给 CEO 看的哦，目的是争取明年的预算。希望你帮我强调我们部门过去1年的3个主要贡献。就像你也不希望老板交代事情不清不楚，对吧？给足 context，AI 才能成为你的神队友。第三，审查所有工作。AI 不是神，它会犯错，它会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所以你绝对不能盲目的复制贴上它的产出，你必须扮演品管的角色，去验证、去检查。第四，提供建设性的回馈。如果结果不对，不要只说不对，重来，要具体的告诉他哪里不对，以及你希望他如何修正。例如，这个文案太严肃了，请用更活泼、年轻人的语气重写，并加入3个 emoji。这句话可以说是今天这整支内容的精髓。在过去，最值钱的技能是执行，也就是写程式码、做设计、写文案的能力。但在 AI 时代，执行这件事变得非常廉价，因为 AI 可以代劳。真正稀缺且有价值的是你的判断力。什么是判断力？这包含了判断市场上缺少什么，也就是商业嗅觉；判断使用者喜欢什么样的界面，也就是产品体验；判断这份报告的论点是否够强，也就是策略思维。因为当人人都能用 AI 快速做出100个产品时，真正能胜出的是那个能判断出哪一个产品是市场真正需要的，哪一个产品的使用者体验是最好的那个人。好，听到这里，你可能觉得资讯量很大，但别担心，接下来 Steam 提出了一个非常清晰的框架，一个 AI 精通的4个层级。你可以把它当成一张成长地图，一边听一边思考一下自己目前在哪个层级，以及未来可以往哪里走。这4个层级是层层递进的。第一级是把 ChatGPT 用到极致，
这不只是问问题，而是学会如何给予足够的上下文，如何引导它，如何透过追问和修正，递带出最棒的答案。这是基本功，也是最多人还没做好的地方。第二集是当你发现 ChatGPT 在某些专业领域不够力的时候，你要懂得去寻找并付费使用像 Gamma 这种做简报的、Midjourney 这种画图的，或 Perplexity AI 这种做研究的专业 AI 工具。懂得花钱买效率是能力升级的象征。第三集就是当市面上的工具都无法解决你独特的问题时，你就该自己动手，用我们刚刚讲的 Vibe Coding 为自己量身打造一个解决方案。比如你是一个房仲，你可以打造一个专门帮你写销售文案、自动分析客户需求的内部工具，这就是从消费者变成创造者的关键一步。那第四集呢，就是把你在第三集为自己打造的工具变成一个可以服务更多人的产品，开创新的视野，这就是所谓的内服外用。就像亚马逊当年为了自用而开发的 AWS 云端服务，最后变成公司最赚钱的金鸡母一样。你为了解决自己的问题而创造的工具，很可能也解决了1万个人的问题，这就是巨大的商机。所以这4个层级的重点，不是要你成为 AI 工具的收藏家，下载了一堆 App 却很少用，而是要你成为一个系统的建构者，一个懂得如何整合不同工具，甚至创造新工具来解决更大问题的策略家。从解决个人问题，到解决团队问题，最终到解决整个市场的问题，让 AI 成为你系统中的一个强大齿轮，不断为你创造价值。好的，我们来到了最后一部分，讲了这么多心态、方法和层级，你可能会想，这到底跟我有什么关系？这将如何改变我的工作、我的薪水，甚至我的未来？我们谈论的不是生产力提升10% 或20% 这种渐进式的改良，而是一个典范转移，是一个100倍潜力的跃进。想象一下，过去你要开一间公司，需要找合伙人、找资金、组一个10人团队，但现在你可能只需要一个绝佳的点子和几个 AI 员工，你就能成为一个1人公司，去挑战那些100人、1000人的大企业。这彻底解放了个人的创造力，让想法实现的成本和时间都趋近于0。最后，让我们再次回到这个核心观点，这句话请你一定要牢牢记在心里。未来你值不值钱，不再取决于你多会做事，也就是你的执行力，而是取决于你多会判断，也就是你的判断力。你判断趋势、判断需求、判断品质、判断美感的能力。当每个人手上都有一个超级 AI 员工时，那个懂得如何下达正确指令、如何做出最佳决策的老板，才是整个链条中最有价值也最无可取代的人。总结一下今天的重点：第一，我们必须抛弃 AI 工具心态，转而拥抱 AI 老板心态，将 AI 视为需要领导和管理的聪明员工。第二，革命性的 Vibe Coding 让我们可以用说话的方式来开发软体，将想法实现的速度提升了100倍。第三，也是最重要的，未来最有价值的技能已经从执行力转移到了判断力。所以最后这个问题留给你思考：当工具的限制被打破，当你可以打造出几乎任何你想要的东西时，你会选择创造什么？今天的内容就到这边。如果你觉得这集有帮助，记得马上点赞、加订阅、加开启小铃铛。我们正在冲订阅，需要你的支持。我是阿修，我们下次见，拜拜。